原标题，梅兰芳一生娶了三任妻子，其中最后一位辜负最深。梅兰芳是中国最出名的京剧表演艺术大师，被誉为四大名旦之首。梅兰芳在五十余年的舞台生涯中，发展和提高了京剧旦角的演唱和表演艺术，形成一个具有独特风格的艺术流派，是衬梅派。不过梅兰芳在京剧表演艺术方面虽然取得了很大的成就，但其个人感情生活却颇受人们非议。清宣统二年1910年，16岁的梅兰芳与出身梨园世家的王明华结为夫妻。当时的梅兰芳还只是个很普通的京剧小演员，家里也没有多少钱。王明华贤淑能干，貌美懂事，在他过门后勤俭持家，把日子安排得井井有条。不久又相继生下了一儿一女，取名叫大勇和五十，夫妻感情和谐，家庭美满。后来梅兰芳名气逐渐增长，变得异常忙碌，为了更好的陪伴和照顾丈夫，王明华不顾家人的劝阻，一人做了绝育手术。他巧妙的女扮男装进入戏馆后台，不仅在生活上照顾丈夫，还以他特有的细腻眼光帮助梅兰芳改进化妆设计造型。在妻子的精心帮助下，梅兰芳的扮相更加俊美得体，表演越发蒸蒸日上，声名远播在外。可是天有不测风云，一场麻疹病夺去了梅兰芳和王明华的一对儿女的性命，此事给梅兰芳夫妻的打击无疑是非常巨大的。由于王明华已不能再生育，因此梁家人就建议收养侄子王少罗做儿子。可是梅兰芳正当盛年，还是希望能有自己的亲生孩子，这对于当时的社会情况而言还是可以理解的。因此王明华只好同意了梅兰芳的想法，让他再娶一房妻子。民国十年1921年，当时已经走红的梅兰芳迎娶了福芝芳为二房太太。两人婚后，福芝芳为梅兰芳生了9个孩子。而另一方面，王明华因丧子之痛，加上后悔自己当年做了绝育手术，身体越发消沉，后来又染上了肺结核。为了避免感染，王明华搬出了美甲去天津医院治疗，最终王明华病逝在了天津，再也没能回到梅兰芳身边。民国16年1927年，梅兰芳的事业已经是如日中天了。也就是在这一年，经营行家冯耿光证婚，梅兰芳迎娶了同为京剧演员的孟小冬为妻。当时最红的旦角是有灵王之称的梅兰芳，以男性扮女人；最红的声角是孟小冬，以女性扮男人。前旦昆声颠倒阴阳，使得他们二人互生情愫。后来两人的结合成为轰动剧坛的佳话。不过在两人交往最初，孟小冬还是比较犹豫的，毕竟梅兰芳家中已有两房太太，自己和梅兰芳交往那算是什么名分呢？不过梅兰芳告诉孟小冬，他的大太太王明华已重病在身，可能不久于人世。如果孟小冬嫁到梅家后，可以和二太太福芝芳平起平坐。听梅兰芳这么一说，正在热恋中的孟小冬也就答应了。可是婚后，孟小冬却从未被允许踏进梅家一步，他一直被梅兰芳安排在外面居住，也没有得到什么正式的名分。在痛苦的煎熬了6年后，孟小冬终于决定离开梅兰芳，并一辈子再也不相见。临走前，孟小冬对梅兰芳说，我这一辈子再也不嫁人，如果真要嫁人，也绝对不会比你差。原本以为这只是一句气话，可没想到孟小冬却真的做到了。后来她嫁给了上海滩大佬杜月笙，并和杜月笙厮守终生。返回搜狐查看更多责任编辑。